豆来吃苹果吧。大陆双人团筷子兄弟呢做了这个小苹果的神曲，不但红遍了两岸，甚至红到美国去拿了一个奖了。现在推出了接棒的另外一首，不是小苹果，是小水果。兄弟天天有你才快活，青春没你反而可怎么过。你是我的小水果，就算世界末日到来你还有我。轻快的旋律，夸张的造型，再找来辣妹伴舞，这样的 MV 组合是不是有些似曾相识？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怎么爱你都不嫌多。去年靠着小苹果红遍街头小巷，甚至还登上全美音乐奖颁奖舞台，筷子兄弟的新作人烙着水果打转。红玉石榴鲜果橙水蜜桃和水晶葡萄，番石榴和芒果，兄弟肯定有一个。集结所有水果于一曲，上线短短不到一天的时间，点阅率就突破600万，甚至还推出舞蹈教学版，在网络上掀起一阵模仿潮。兄弟天天有你才快活，青春没你反而可怎么过。你是我的小水果，就算世界末日到来你还有。但却也有人觉得这首歌洗脑程度远不及小苹果，新神曲能否再创高峰还要观察。百万点阅率已经开启热议话题，记者综合报道。